朋友们，本来听听啊，莫去两句啊。唉，半夜里居然想挣来人才研究吃吃啊！我这冰箱里都不要我吃了，什么东西都能立得办。柠檬啊，包装柠檬啊，立得办了。早了说过哦，不老的张文耀好办呀，朋友呢。这个东西包子是酒哟，张文耀的都好办了，塑封包装那种东西呢。连刷把那个立来口红呢，哦，激动哦，翻家酱。那冰啤酒中国你我的，这个菲律宾带来的这种东西都是真空包装的呀，酒有谁有这个好办？这个名讲啊的办，知道你没懂那都留舌头的留舌头，跑了不晓得嘞。那一代真空包装一代，跑了我们把冰箱给我，这个是新店哦。知道啊，那个师傅，那一个柠檬哦，个东家菜哦，张不了人，懂？那问我呗，那这问我，我看你30年弄的问我呗，那来来来。那西瓜里又摆了颗大笋头哟，还不晓得说个哪里个网高头看那个专家的看那个，有啥东西？有啥东西？哦，我懂了，那个面包，这面包跑了好吃，我跑了这个是个白骨，纯味的纯味，那个说是，这个四川打那个面筋啊，那个鸡蛋了，个牛腩30年的了，半人品菜摘了半，那万块红当来了拿了那块狗不给我了，知道我还不给我一点了，我也中我养军师做养西施的知道。哎，越看都越去西施我去，去了去。